人，我是冤枉的。蛇蝎妇人连自家夫君都毒害，证据确凿，看你还不认罪。大人，此案件疑点重重，卑职建议重新开棺验尸。大人，该被害人颈部的勒痕以及鞋底的磨损证明他曾经被移动过，同时指甲缝里有湿润的泥土，相信他是在河边遇害。而据小人所知，嫌疑人一天都未曾离开过家门，应该是有人栽赃陷害啊。